全新升级分切机来了，更高效稳定分切宽封面带。先看一下老皮带款分切机，封面条穿入，一侧收紧，一键启动，正常分切。分切米数过多呢，可能就会出现这种掉转的情况，影响效率，且不宜分切大米数封面条。咱再看这款全新升级链条款的分切机，同样米数分切，不管是100米、200米，它都能轻松拖动驾驭，既不影响正常的分切效率，且性价比极高。再看一下分切后的效果，平整光滑，5毛4，需要的老板点赞留言吧。